你看你这，我这正啥玩意儿？爸，我刚才说了啊，我没钱了，我该给的我都给了。不，那咱家不还有老乡底儿吗？你工伤得那赔偿金，前些年当劳模得奖金，还有这一年攒的，你不少。你小子合计啥呢？啊？哦，你娶了媳妇儿。 我们大家伙儿，那都得靠喝西北风去活着啊！不，那我还是不是你亲儿子？咋的？我的事儿你就不管了呗？我还咋管呢？我早就跟你说了啊！下了岗了，你不能一天老在家这么闲逛荡。你就把咱们考洋人串那个家伙事使得使得，出去摆个摊儿，好歹是个营生。你不能挣多还能挣少吗？你就当个胖疯。我干那玩意儿？你不嫌丢人，我还嫌寒碜呢。寒碜？哦，你无视武大小伙子啊！你啥时候就靠着爹妈？你不寒碜？ 爸，爸，爸，说两句啊。妈妈的，一见着他呀，我就不烦别人。老头子有钱那就抠。那爸妈不先给自己留点钱吗？姐夫给你。姐下岗的事儿，千万别跟爸妈说。听见没？知道了。